时间，多少故事时过境迁，忘不掉是你的眉眼。痴人万千，多少故人还能相见，心底仍有温暖蔓延。且道人世别离，几许漂泊，寻寻又觅觅，何年何月能遇见你？整日心事难受，随风漂流，饮一壶浊酒，独听一夜相思的愁。只想看你红颜笑，是非名利从此了，前世悠悠，我等你回头。远处清风明月，捎去了誓言，良辰美小贼。这不是白天那小子吗？功夫一般嘛。你受伤了？有刺客？没有，我就是摔了一跤，也早点休息啊。伍子琴，大晚上的你不睡觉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练功，精进武艺。念三这次任务表现得不错，有赏。这是替灵，只要让别人服下，就可以转移自己身上的恶念。接着吧，云生。只要你们表现得好，以后都有机会得到赏赐。云罗，姐姐，我昨天没来得及问你呢，你和那个死人到底什么死人？我的任务啊，那迟早是要死的，可不就是死人吗？他有名字的，他叫吴鸾。好，吴鸾，
你和他到底什么关系啊？你不会真想让他做我姐夫吧？他可是必死之人。云罗，姐姐过来是想同你说这件事情。你刚从细雨阁出来，还不知道这世道的险恶。我也不希望你日后变成细雨阁的杀人工具。我这有办法驱走你身上的恶念。你有办法驱走恶念？嗯。如果真的有法子的话，你为什么不先驱走自己身上的？眼下你比我更需要这个。这个法子我一个人不行，必须得两个人来。所以一会儿，姐姐先取了你的，我的我自己安排。真的吗？嗯。那好呀，要怎么做？不管一会儿发生什么，你看到什么，都不要害怕。我吃下这个后，你紧紧握住我的手，不要松开。云罗，听明白了吗？没有性命危险，醒了就没事。我先开几副药调理一下。谢谢王御医，这边请。嗯。步步为营的心机，你姐姐这样，烟云雨水情难寄，思绪灰尘。你们老家当真没有可以治的药吗？我不知道姐姐吃的是什么，从前我从未见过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又暗香盈袖，才下眉头又上心头。当真没有办法。小丑，步步为营的心机，却还丢了你。
烟云雨水情难寄，思绪汇成记。海棠微落，梨花鲜血，轻叹此离别，水空流尽了几多愁。阴差阳错的结局，如寒风骤雨，转身如魂的眼睛，怎能说得清。冬水不消那残酒，归梦绕青楼，相思只在豆蔻梢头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又暗香依旧，采下眉头忧伤心头。消愁，独饮樽酒一西楼，望月似帘钩，采下眉头忧伤心头。长风绕起魂一段，空有梦相守，去年今日别君愁，去年今日